招呼。嗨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南木板火体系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南木板四十六。哇，很用心耶，还有特别学了一下我们的中文，对不对？分别跟大家介绍一下自己，好不好？嗨，我是宋子夏尤里，请叫我冰果公主。请多多指教。好可爱，卡哇伊。大家好，我是松村沙友里，因为我很喜欢苹果，可以叫我苹果公主。我是秋元真夏，请多多指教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元真夏，请多多指教。哇，两位今天都是有备而来耶，对不对？非常的用心。那当然呢，也想问一下，其实刚刚有跟媒体朋友们提到，这次有一个秘密的任务，对不对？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的特别任务是什么吗？今回はセブンイレブンさんの CM の撮影で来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。我们这次来到台湾的目的是为了要拍广告。セブンイレブンの新广告来到台湾。哇，敬请期待一下喽！楽しみにしております。はい。あとですね、こちらの X ストアに来るのも今回の旅の目的です。因为之前没有体验过我们最新的 X Store， 所以这次特别有要求，就是想要来体验一下。而且我听说，其实我们刚刚稍微聊了一下，听说我们南木板46团员们知道你们要来 Seven Eleven 的 X Store 逛街，也听说好像有拜托你们一定要带一些欧米亚给回去，对不对？他のメンバーたちも今回来るのを知ってて、欧米亚给頼まれてるんじゃないかと思ってますので。もういっぱい。メンバーが40人いるので、全員分買いたいと思います。他们有因为有40几个人，那所以他们每个人的那个都有请他们拜托他们买东西回去，所以心意会很多哦。好，其实我也蛮好奇，到底呢我们南木板46的日本女孩们会喜欢台湾的哪些东西，不管是零食啊或者是美妆产品也好，所以我们在这边先卖个关子，待会呢就要请两位直接来到 X Store 里面来好好 shopping 一下。那当然呢，我们在这边也要麻烦现场媒体朋友们，如果有需要到我们店内拍摄的话，现在都可以直接移动您的摄影机来到我们的店内。那我们在这边请两位摄影师。那我们在这边稍等一下下哦。那我们在这边稍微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动线。待会啊，我们在后方其实可以透过我们两位脸部辨识进入到我们店内，所以待会啊，我们现场媒体朋友们也可以在这边拍摄，也可以到我们店内拍摄。好，那我们在这边好，没有问题，因为我们今天现场有很多平面媒体朋友，可以在这边先来拍摄一张照片吗？好，不过我们在这边也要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因为我们稍。